大家好，我是 Sherry， 今天分享一道宅家必点的麻辣小龙虾。首先将常温解冻的小龙虾装盘，放入微波炉，开高火加热5分钟，或者倒入锅中焖煮5分钟。开吃啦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肉感 Q 弹，麻辣爽口，配啤酒、米饭、拌面，超级 nice！ 喜欢就赶紧试试吧！高端平价食材就找杰克船长。